曾经扬言不要孩子的总裁丈夫，突然冒出了个6岁大的孩子。暗中调查后，我发现她养的小三又怀孕了，连婆婆都悄悄派人去照顾她。事情败露，我与秦朗吵得僵持不下。爸妈听说了这事，连连劝我：秦家那么大的集团，怎么可能不要个继承人？这7年，秦家明面上只有你一个女主人，你就知足吧。我哽咽地看着沉默不言的秦朗，而立之年的男人称得上一句玉树临风，把孩子抱回来就说是我的，那个女人不准进家门，这是我的底线。秦朗顿了下，起身就要出去。我以为他是答应了我的条件，可他却在路过我时摘下了我们当初定情的素戒。楚楚是我儿子的生母，我没有让他流离在外面的道理。他盯着我，目光冰冷而疏离。你要是实在容不下他，我以后上半月去外面陪他，下半月回别墅陪你。我盯着他随手放在桌上的戒指，断了与他白头偕老的念想。不必了，我们直接离婚，亲情长相守，真情在人间。大家好，我是秋兰，欢迎观看《真情人间》。大厅里突然静了下来，静到只能听见电器运作时的嗡嗡声。保姆们更是屏住呼吸，不敢发出一丝声响。秦朗脚步一顿，有些轻蔑地回头看我一眼。何家婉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当然，秦朗，我说我们离婚。看着我倔强的神色，秦朗的脸色彻底沉了下去，语气带着讥笑与不解。何家婉，我为了你收心上岸，不近女色，连朋友请我去 KTV 都不去，让你当个让人羡慕的阔太太整整7年了，你还不知足吗？我可是秦氏集团的继承人，你不能生还，不让我去找别人，你真想让我后继无人吗？楚楚和你一样大，小时候过得比你惨多了，人家怎么就那么善解人意？这些年他独自照顾孩子，从来都不要求我给他什么名分，你连这都受不了，还要我把他孩子抢来给你，让他们母子分离，你怎么变得这么刻薄？秦朗气的脸都扭曲了起来，看起来陌生极了。我与他从小一起长大，情窦初开时就爱上彼此。我从小身体不好，生病更是常事，在医院住的时间和在家住的时间差不多。这样病弱的人是没办法给他生一个继承人出来的。但那时我们都还小，只觉得相爱就能克服一切。秦朗跑去和他爸说要和我结婚，当着一众董事的面发誓不要孩子。老秦总气得不行，当场就让保镖给他嫁了出去，回家更是请出家法给他打得皮开肉绽，2个月都下不了床。不过他并没有就此屈服，当时正巧集团资金链断裂，融资困难，秦朗养好了伤后立刻马不停蹄地跑去整顿集团。为了优化经营、创新融资，他经常飞往世界各地出差，忙碌了整整4年，连见一面都是奢侈。这4年里，我不断拒绝家里安排的和其他财团少爷的联姻，不少人说我是咬死了秦家这个高枝，几乎成了全上流圈的笑话。不过秦朗没让我失望，3年后，他带着集团体量比之前扩张近1倍的成绩回到本部。老秦总终于点了头，同意了我们俩的婚事。新婚之夜，我也曾问过他孩子的事，他洒脱一笑，我曾经发过誓不要孩子，就不会让你冒这个风险。这件事你不用担心，也别怕我爸妈为难你。果然，再次回老宅时，老秦总和他夫人没再提这件事，对我嘘寒问暖，和和气气。我只觉得是秦朗说服了他们，心下感动不已。回去就和秦朗说，只要他想，我愿意为他冒险生一个孩子。如今看来，那个林楚楚早在那时就和我一起上了秦朗的床。
还很快就为他生下了一个儿子。怪不得秦朗每个月总有那么几天在公司加班，原来是去享受做父亲的快乐去了。真相一旦暴露在眼前，许多平日里不起眼的细节就会像藏在衣服里的针一样，密密麻麻地刺着我的心。我回过神时，发现自己的手脚不知何时变得冰凉僵硬，而秦朗还在那里喋喋不休。我不禁疑惑，原来曾经海誓山盟的感情，也只能堪堪维持7年吗？发现我一直没什么反应的秦朗，终于停止了对我的抱怨和指责，安静下来。我想，我的脸色一定很难看，因为我从秦朗的眼里看到了一丝心疼和愧疚。也许是想起了年轻时我们的花前月下、山盟海约，秦朗的语气缓和下来。我也不是不爱你了，就是因为太爱你，我才不舍得让你去受生育之苦。而且这样不是很好吗？爸妈再也没有因为这件事训斥过你，我们还直接就有了一个孩子。我差点气笑，所以现在全都是我在无理取闹。秦朗见怎么都说不通我，又恼羞成怒起来。反正我一定要陪在楚楚身边，你爱怎样怎样吧。他大步流星地离开了，留我在沙发上枯坐一夜。天蒙蒙亮时，我起身去了书房。当初刚刚结婚时，我身体不好，不能长时间出门游玩。秦朗怕我无聊，就在别墅里建了这样一个像私人图书馆一样的书房，搜集了各式各样的书籍，自然包括如何书起草一份正确的离婚协议。秦朗果然言出必行，接下来半个月都见不到他的人影。婆婆也不再伪装出一副亲热的样子，不再叫我去老宅，不再经常送东西过来。她沉浸地享受起天伦之乐来，更是每天都给我发秦朗和他儿子其乐融融的小视频。看，小朗带着我孙孙出来郊游喽！小朗今天亲自教我孙孙学习。哎呦，我孙孙真厉害，这么小就会帮着爸爸做饭了。甚至在其他夫人举办的宴会上，他还在大肆夸赞着自己的小孙孙多么机灵乖巧，小儿媳多么懂事体贴。我就在旁边坐着，尽力忽略其他夫人小姐们打量的目光。妈，我忍不住开口，我和秦朗还没离婚呢，林楚楚算哪门子嫡儿媳？婆婆轻飘飘地瞥了我一眼，谁给我们秦家生下孩子，谁就是我儿媳。林楚楚是还没有名分，但我的孙孙不能没有。你既然没孩子，还占着秦家少夫人的位置，就更应该识相，把他们母子2人尽快接到家里，别生出什么事端，才不算辜负了秦家少夫人应有的本分。听着他不容置喙的命令，我用了10分的力气，才没有流下泪来。曾经待我有如亲生，如今待我却似仇人。一夜之间，疼爱我的婆婆不见了，爱重我的秦朗也不见了。回到家后，我神思恍惚，倒水时没注意，一不小心烫到了手。秦朗恰好在此时回来，见状几步就跨了过来，让保姆拿来药箱给我亲自上药。看着他小心翼翼地捧着我的手，霎时间，我仿佛看到了曾经那个翻墙来看我的义气少年。那时他刚养好伤，就要出国去商谈合作。临走之前，他偷偷来找我，递给我一只亲手做的素银戒指。这一次也不知道我家集团能不能成功度过危机。你要是现在收下这枚戒指，以后可就不能嫁给其他人了。我伸手去接，他却捧住我的手，叮嘱我好好照顾自己。看着他手上未愈的伤痕，我劝他要不算了吧，答应那个足以拯救他家的小姐的联姻。他却一脸严肃地打断我，天上地下没有任何事是能让我放弃你的。他低头将手里的戒指戴在我手上，我悄悄地流下几滴泪来。
冤梦重温，不知何时，我的眼中流下泪水，想起往日的深情。我看向秦朗，恍惚着喃喃低语：“秦朗，我们要一个自己的孩子吧。”久久得不到回应，我一下子从回忆中被惊醒。秦朗脸色复杂，沉默地望向别处，顺着他的视线，我才发现大厅里不止我们2个人。我与林楚楚的第一次见面并不体面，她穿着一身雪白的连衣裙，披着一件淡蓝色的外套，整个人像是喜马拉雅山上的雪莲花，清冷又脆弱，看一眼就叫人心生爱慕。而我在冷风中哭红了眼睛，哭花了妆，满头金玉珠宝沉甸甸地压在身上，平添了几分死板的俗气。一个明丽又柔婉，一个狼狈又憔悴，我心里五味杂陈。林楚楚看着秦朗，紧握着我的手，目露鲜艳与落寞。她轻轻把藏在她身后的小孩子推上前来，她怯怯的样子惹得秦朗很是怜爱。他放开为我上药的手，走过去将他们母子俩揽入怀中。一家3口相拥而立的画面很是和谐。如果站在那的不是我的丈夫，我一定会赞叹一声家庭美满，眼中潮气上涌。我扭过头去，用再次变得冰凉的手擦干眼角。林楚楚小鸟依人般将头搭在秦朗的肩膀上，羞涩地冲我无声笑笑：“家树，快去跟秦夫人打个招呼。”听着这个名字，我在心里膈应了一瞬。秦朗给儿子起名的时候，但凡有半点在意我，也不会让他儿子和我取一个字。粉雕玉琢的小男孩给我鞠了个躬，动作之间，有什么东西从他的衣领里露了出来。我示意他上前，轻轻拉开他的衣领，是个有点粗糙的桃木剑。我目光锐利地看向秦朗，他心虚地别过头去。秦朗，你不是说这个桃木剑丢了吗？为什么在他身上？你忘了这是我们当初一起给我们的孩子做的吗？堂堂秦氏集团的公子，连一个新的桃木剑都买不起，一定要用给我们孩子的这个。秦朗，你真是懂得怎样戳人心肺。秦朗在那里沉默着不说话，还是林楚楚做出了反应，泪眼婆娑地质问起秦朗：“朗哥哥，我知道我没什么立场说这话，可孩子确实是无辜的啊，他不是什么别的孩子的替身，他从生下来就是我们2个的孩子。夫人不喜欢我，我就在外面自己租房子住了7年，从来没上门打扰过。今天你说可以搬过来，我还以为是和姐姐终于大度了一回，让我和家树可以经常见你。朗哥哥，我和家树还是回出租屋去吧，我受些委屈没什么，但家树不能这么委屈的长大。”他在那里哭得梨花带雨，秦朗急得手忙脚乱。楚楚，我从来没当我们的家树是谁的替身，我也从来没有轻慢你们的意思。我答应过你们，要让你们过得平安快乐。你不用在意何家碗，这是我秦朗的家，谁留谁走我才说了算。你们就安心住下，谁敢怠慢你们，立刻收拾东西走人。别哭了，小心肚子里的孩子。秦朗就这么旁若无人地安顿下了他们母子。我在一旁听得锥心啼血。没错，住了7年的家，终归是他秦朗的家。我一个秦夫人，算得了什么？我叫住了要跟着管家去安排的林楚楚母子房间的秦朗，他疑惑又不耐烦地看过来。我将桌子上写好的离婚协议递给他。秦朗，签了吧。秦朗只是轻蔑地看了一眼，接都没接过去。何家碗不过是接一个情妇回家，这点小事你也要这么无理取闹吗？你去打听打听那些有本事的总裁经理，哪个不是外面养着一群女人，因为这么件事离婚？你让股东们怎么看我？让所有客户怎么看我？我嗤笑一声。秦朗有千百种不离婚的理由，
唯独没有他还爱我这一条。事情其实早有预兆，当初我刚刚嫁给他时，新婚燕尔，浓情蜜意，但说起未来的规划，我们有不同的看法。我在家里时闲来无事，喜欢研究些烘焙美食，爸妈看我喜欢，还给我买下一间小店面。秦朗世界各地飞的4年里，我将这个小铺子经营得很好，银行卡里的余额哗啦啦地涨，但他却觉得身为他的妻子，将来的集团夫人，折腾着卖面包蛋糕太掉价了。他想让我安心在家里侍奉婆婆，安养身体。我当然不愿意，两人为此在家争执了好几天。只是还没等我们争出来个高下，秦朗就直接将我的小店卖掉了。我气愤不已，但事已至此，在婆婆的安抚排解下，也只好作罢。秦朗也知道这是做的不对，给我在家装了个巨大的烘焙室，哄我开心。可我们都知道，那场争执在我们的心里一直没有结果。我试图和他长谈一番，但他总有借口避开。公司事多，身体疲惫，久而久之，这件事就不便再次提起。我们之间也始终横了根刺，如今温情消失不在，这根刺就赤裸地露了出来。而维持这场婚姻的，只剩下所谓的集团颜面。对了，今天晚上时代广场有七夕活动，我打算带楚楚去看看。家属就留在家里，见我没有反应，他直接叫来管家吩咐起来。临走时，他停在门口，低声对我说：“桃木剑，我回来和你解释，你别迁怒孩子，要是实在看他不顺眼，就把他交给保姆。”没一会，他就带着秦家树回来了。家树，来，这是你和妈妈。今天晚上爸爸要带你妈妈出去玩，你跟着你和妈妈在家，好不好？秦家树看了看我，眼睛咕噜噜地转了一圈。爸爸，你怎么不带和妈妈去啊？秦朗脸色一僵，不过很快就恢复了。你和曼曼身体不好，只能在家里，你好好替爸爸陪陪他。他蹲下身，轻易地摸了摸秦家树的小脑袋。秦家树点头，那爸爸别忘了带好吃的回来给我。秦朗满脸笑意地应下，出门去了。大厅内只剩下我和秦家树，我坐在沙发上，不想理他，但他却是个自来熟的和妈妈，你能带我在家里转一转吗？我还从来没住过这么大的院子呢。听着有点可怜，看着这个正在祈求我的小孩，我想到底孩子是无辜的。我带着他在家中游览，景色自然都是极好的。这可是当初结婚时我和秦朗一点一点设计建造的。路过水池时，我还给他指了指里面名贵的金鲤，没想到这小子哧溜一下直接跳了进去。我被惊得愣在原地，缓了一息才回过神，让保镖赶紧去把他捞上来。秦家树浑身是水，被冻得瑟瑟发抖，止不住地打颤。林楚楚和秦朗恰好此时回来了，看清儿子脸色苍白地躺在床上，林楚楚被吓得哭个不停。秦朗怒斥着保镖赶紧去找家庭医生。兢兢业业的白大褂做着细致的检查，结束后收回手来说，小孩被吓得够呛，而且池子里的水有点脏，他呛进去不少，要好好休养一阵。医生去给小孩开药取药去了。秦朗这才脸色难看地问发生了什么。没等我开口，秦家树就虚弱地带着哭腔出声：妈妈和妈妈说想吃水里的鲤鱼，让我下去捞。我说我不会水，他就直接把我推下去了。林楚楚当即眼唇哭了出来：姐姐，千错万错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不该喜欢朗哥哥，不该想着再多陪陪他，可这都是我的不对。您别冲家树撒气，他是无辜的啊！我刚要开口，一个巴掌就直接将我的话堵了回去。何家婉，没想到你现在居然变得这么恶毒。
我不是告诉过你，你不愿意看他，就把他交给保姆。你对我不满，找我就好了。你冲那么小的孩子撒什么气？我不可置信地看着他，我没有，是他自己跳下去的。你当我是傻子吗？秦朗气的眼睛都凸了出来。水池那么深，他一个这么大的孩子怎么还会自己往水里跳？你真是让我越来越陌生了。何家婉，你想吃鱼，你让厨房做啊，逼一个不会水的小孩子干什么？他还那么小，谁有你这样的妈妈？真是倒大霉了。一时间，难受、委屈、愤懑全都憋在喉咙里，我甚至不知道反驳什么，不知道该为他说的哪一句话难过。秦朗很快签好了那份离婚协议书，砸到我脸上。你不是想离婚吗？我现在签完了，这段时间你就先回娘家，什么时候知道错了，什么时候回来。拿着签好的离婚协议，我竟不觉得伤心，只有解脱。他连我7年前被鱼刺卡住，再不吃鱼都不记得了。7年，没有一点印象。我转身出去，在夜色中环顾我和秦朗共住了7年的地方。当年订婚之后，我和秦朗将这栋别墅重新规划，彻底翻修了一遍。院里每一处布置都是我们2个人精心研究后决定的。我们还修建了一个小花园，花园的最中央是一架郁郁葱葱的葡萄藤。这架葡萄是从我家院子里分株移植过来的，见证了我和秦朗相识相知的全过程。葡萄藤精心打理，可以存活上百年。秦朗说，我们的感情就像这葡萄藤一样，百年常青。可现在这架葡萄藤却生出了许多虫子，远看还是枝繁叶茂，走近一看就发现它的枝叶根系全都被蛀咬得面目全非。正如我们的感情，远看还是那么美满，近看就能发现早已是奄奄一息，只是还挣扎着要长出些新叶绿芽。我吩咐花匠们把它们全都拔了，根也要挖利索点。花匠们互相看看，谁都不敢先动。见状，我索性从他们手里拿过一把小镰刀，刷刷刷地先割了一片。眼见我先动了手，他们才跟着清理起来。一堆人闹哄哄地拆着葡萄架，这么大的动静很快将一墙之隔的邻居家小姑娘吸引过来。婉姐姐，这葡萄藤好好的，你拆它干嘛呀？现在这么原生的葡萄可少了，我家年年都盼着你家这架葡萄呢。我淡淡笑笑，这葡萄藤被虫子咬得活不了了，我送他个痛快。曾以为百年常青的葡萄藤就这么一点一点变成了一地残枝碎叶，我心里百感交集，但更多的是轻松自在，再没有什么东西可以留恋了。我吩咐下人让他们把碎叶子清理出去。平日里邻居小姑娘总来陪我玩，为了表示谢意，我将一串珍贵的宝石项链送给了她。这其实是当初秦朗送给我的。我回房里整理了一下秦朗送给我的东西，倒是不少，放在一起也算得上价值连城。不过没什么用了，我把它们包起来，请我姐妹帮我去珠宝行卖掉。这些钱，无论是我重新经营起烘焙店，还是环游世界安度余生，都足够了。第2天，我穿上离婚协议和银行卡，算收拾好了，摘下秦朗送我的戒指。从此以后，我们就一别两宽。正当我就要离开时，秦朗却突然冲了进来，翻出我的离婚协议，撕个粉碎。何家婉，你闹够了吗？集团从来没有一个离过婚的继承者。我诧异地看着他，等待他给我一个解释。秦朗眼神躲闪，似乎想说什么，却又哽住。我平静地返回屋中，又打了一份离婚起诉书递给他。你要是不想离婚的话，那我们就法庭上见吧。秦朗脸色一沉，眼里带着几分恼意，他一把抓住我的手。
何家婉，你就这么迫不及待地想要离开我吗？风撩起他的衣角，也撩动着紧绷至极的气氛。我看着他满是怒火的面容，却忍不住想起曾经花前月下给我许下山盟海誓的少年。他看向我的眼神里满满深情和眷恋，如今却变成冷漠和厌烦。秦朗不耐烦地说：“何家婉，你闹够了没有？我是集团太子，是秦氏集团的继承人。你现在这样，怎么能做一个端庄贤惠的集团夫人？”我冷笑一声，心中的失望如同决堤的洪水般汹涌。我想起7年前，为了他，我拒绝了家人的安排，拒绝了无数财团公子的求娶，哪怕受尽冷嘲热讽，我也没有一丝动摇。现在想想，只觉得7年前的我傻透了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强忍着心中的悲痛，佯装平静地开口：“秦朗，我从来不是因为林楚楚跟你闹，你真不知道我为什么要跟你离婚吗？你和我认识这么多年，你就因为别人的一句话，认定我心肠歹毒？你背着我和林楚楚珠胎暗结，又什么时候在乎过我的感受？”秦朗的脸色愈发难看，他想要抱住我，却又被我冷漠的眼神阻挡。过了许久，他终于缓缓开口，声音里带着一丝颤抖：“阿婉，你有怨气，你尽管朝我发泄。家树只是一个孩子，况且你我夫妻多年，难道就因为这点事就要闹得沸沸扬扬吗？你就不能学学我吗？”我不想再听他说的话，便打断他，似笑非笑地说：“秦朗，如果我学习你妈，恐怕我知道林楚楚和孩子存在的时候，他们就已经死了。你闭嘴！”秦朗勃然大怒，他扬起手，狠狠地给了我一个耳光。这一个耳光彻底将我的心砸得粉碎。秦朗，我扪心自问，我从来没有任何对不起你的地方。结婚之后，我一心操持着我们的小家，让你从来不会因为生活里的事烦恼，只盼着和你举案齐眉，白头偕老。现在看，这些只换来你对我大打出手，口出恶言。我的声音有些哽咽，却还是强忍着泪水，努力让自己的语气保持平静。秦朗的身子晃了晃，眼里带着一丝懊悔和痛苦。他想说些什么，突然我身后传来一股力气，我一时不备，被来人推倒在地，小腹隐隐作痛。是秦家树。秦家树一脸泪水地拉住秦朗的手，哭着对他说：“爸爸妈妈肚子疼，你快去看看她。”闻言，秦朗一脸焦急地抱起秦家树，转身就要离开。我只觉得肚子疼得厉害，似乎是有什么东西要从我体内流出来。我看着裙摆晕染的血色，脑海轰然炸开。我已有2个月没来月经了。我下意识地呼喊秦朗：“秦朗，我肚子疼。”秦朗停下脚步，他眼神变得冷漠又厌烦。“何家婉，你能不能懂点事？楚楚怀着我的孩子，你争风吃醋也要看时间。”我看着他远去的背影，身子越来越冷，裙子上的血色蔓延开。在晕过去的那一刻，有一双温暖的手将我抱起来，熟悉又陌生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：“何家婉，为什么每次我遇到你，你总是这么狼狈呢？”秦朗也不知道自己那天为什么这么烦躁。不管怎么说，何家婉都是他的妻子，他应该听听他到底怎么解释的。但看着儿子虚弱地躺在那，听着林楚楚哀切的痛哭声，他就莫名其妙气冲上头，给了他一个耳光。其实在动手的那一刻，他就后悔了，但他是一家之主，未来还是集团掌舵人，哪怕是后悔了，也不可能去跟人道歉。于是他只能梗着脖子，话赶话的签了那份离婚协议。其实也没什么，签了又能怎么样？何家婉又不会真的和他离婚。他如今都已经将近30岁了，离了自己，
只能被人嘲笑一辈子。更何况他曾经宁愿被人耻笑，也要等自己4年。如今只是接个情妇回来罢了，他怎么可能舍得因为这点小事离他而去呢？他在心里列举了无数条理由来安慰自己，但无论如何也压不下那股愈演愈烈的不安。想起何家婉接到离婚协议时望向他的眼神，平淡释然，没有半分涟漪，秦朗愈发烦躁起来。自从何家婉发现了楚楚母子之后，他们已经很久没好好说过话了。他在心里不可自抑地想着，如果何家婉真的离开他，该怎么办？不会的，他在心里否认这种可能。回想起刚结婚那会，为了这门婚事，他向父亲夸下海口，将集团许多男士杂事一并大包大揽了来，每天又累又气，焦躁不已，经常在家里发脾气。而那时阿婉就会在小厨房里文火慢慢炖了甜汤来给他败火，亲自收拾屋里的烂摊子，默默陪在他身边，陪他熬过无数个夜晚。他早就见过了更暴躁的我，不会因为这次和我生气的，他一定会原谅我的。七夕活动一直持续一整晚，秦朗想着，不如我去买个礼物来哄哄他。这段时间确实是对他疏忽了不少。看着保镖手里提着琳琅满目的东西，秦朗已经在脑海里畅想着何家婉收到这些礼物开心感动的样子，就像从前收到他的礼物那样。接下来他们2人就可以自然而然地重归于好了。然而刚要踏进家门，就在门口看见了邻居家经常来找何家婉玩的小姑娘。他对她有些印象，他和阿婉晚上聊天的时候，经常能听到他提起和这位小姑娘的趣事。现在他捧着个首饰盒子，站在门前，有些纠结地走来走去。来找阿婉吗？秦朗微笑着问他。明天再来吧，今天我陪着她呢。秦朗哥，那小姑娘打了个招呼，将手里的盒子递给他。这是刚才婉姐姐送我的，我思来想去，觉得这礼物实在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，麻烦你帮我还给姐姐吧。一件首饰而已，送你你就拿着呗，跟你姐客气什么？秦朗语气调侃，随手打开了盒子。邻居小姑娘看他打开盒子后，脸色不善，蹑手蹑脚地偷偷溜走了，徒留秦朗站在门口，死死地盯着那串项链。他不会记错的，这是他当初四处出差时在拍卖会上为他拍下的首饰，是他们2人私定终身后送他的第1件礼物。他平时特别爱惜，拿出来穿戴都很小心，绝对不会把它轻易送给别人。然而他此时的确就出现在他手上，无声地昭示着有什么东西脱离了他的掌控。秦朗的手开始微微颤抖，他猛地扣上盒子，精致的盒子边缘在他的手中留下一道惨白的印子。打电话告诉何家，夫人最近身体不好，每天都要回家治疗，不能让她在家过夜。还有你们，把门看好，不许让夫人踏出家门半步。秦朗神思不属地朝家里走去，提着大包小裹的保镖跟在后面小心晋升，不太清楚自己是应该继续跟着雇主，还是应该把东西都放到仓库去。秦朗注意到这稀稀疏疏摩擦声，烦躁地挥挥手，让他放下东西先走。保镖长舒口气，一溜烟就没影了。被何家婉真的可能不再喜欢他的事实打击到，秦朗在院里如同游魂一般四处游荡，不知不觉就来到了花园里。时间已晚，按理应该空旷幽静的花园里，却人来人往地运着什么。秦朗本来就心烦，现下更是大声责骂起来：什么事这么着急，非得大半夜开始干？花园里灯光昏暗，本来没人注意到他来了，这一出声，
将花匠们吓了一跳。先生，是夫人让的，叫我们尽快把这些碎叶子烂藤都清理出去。阿婉吩咐的。他这么晚来花园做什么？想到花园里最重要的东西，秦朗突然意识到了某种可能，脸色变得惨白，有些踉跄地走进了那些碎叶子。果然是那片当初费了大功夫才移栽来的葡萄藤。秦朗只觉得自己的心也跟着碎了一地，脑中思绪纷乱，一时之间不知道作何反应。被叫停的花匠们有些摸不清头脑，探出头来问秦朗还继续吗？这一下就点燃了秦朗的怒火，他拼命压抑着怒气，恶声质问着是谁将这葡萄架拆掉的。领头的人见状不妙，连忙解释：先生，你可别跟我们生气，是夫人先弄的，拿着镰刀刷刷刷地割了一大片，我们才上去帮忙的。花园里又恢复了安静，秦朗的心中却有如晴天霹雳，一下子翻起了惊涛骇浪，让那些不知情的花匠先散开。秦朗缓缓蹲坐在原地，翻起了那些大大小小的花架残片。曾经我小的时候，身体不好，不能和秦朗总在外面玩，于是我们就经常约在葡萄架下面，又能遮蔽太阳，又能挡住找我回屋子里的人。那时我们每在葡萄架下面玩一天，临分开的时候就在木架子上刻一道印子。后来那一块木头上都是密密麻麻的正字，在我们分植葡萄藤的时候，把它也一并带过来了。秦朗想找到那木头的碎片，可翻来翻去，尽是些尖锐难缠的碎叶子和烂木块，一不小心就被里面的虫子咬伤了他的手。也许是疼痛终于唤回了秦朗的理智，他停了下来，飞速地朝我房间跑去。看到屋里的灯还亮着，他浅浅地松了口气。阿婉只是太生气了，自己好好轰轰就好了，至于回家，还是算了吧，毕竟是结婚这么久了，被送回娘家多少有些太难看了。只是没等他想完，房门就开了，他亲眼看着我抱着一堆他送给我的礼物直直出门，交给等在外面的姐妹。意识到我是真的要与他离婚，再也不打算回来，他终于按捺不住，冲进屋里夺走我的离婚协议，撕个粉碎。看着我只有疑惑的双眼，他终于明白我是真的不爱他了。起初看着像雪花一样散落一地的纸片，我有些不懂他这是又要闹什么，可看清他通红的双眼，我就明白了，在一起的这些年，相处的点点滴滴到底是存在过的，他在我们的生命里都留下了不可忽视的痕迹。比如此时看着他的眼睛，我就知道他后悔了。再比如我看到他跟着秦家树匆匆离去的背影，我就知道他心底还是不信我。那时我瘫在地上，痛得几乎要晕过去，还好父亲的学生，我的师兄在听到秦管家电话后，发觉不对，及时赶了过来，将一身狼狈的我带离了这吃人不吐骨头的秦家。自那之后，秦朗整日丢了魂一般，浑浑噩噩，集团的事务一并不理，就坐在花园里酗酒，望着那一地的烂叶子发呆。林楚楚便是在此时袅袅婷婷而来，牵着他的小儿子来找几天不见人影的秦朗。朗哥哥，怎么在这里坐着？风这么大，小心吹着呀！这花园怎么乱成这样？难不成姐姐生你的气，临走还砸东西泄愤？林楚楚故作惊讶的大呼小叫，吵得秦朗一股无名火起。他走没走，你不知道。声音愠怒，但林楚楚以为这怒气是冲着我的，还在那里添油加醋的拱火。姐姐这脾气可真大，这好歹也是你的家业。不过她走了也好，她瞧不上我和家树，以后指不定怎么折磨我们。等我正式搬进来，我们一家三口就能好好过日子。她
没等他说完，秦朗便暴躁地把酒杯摔在了他脚下。林楚楚吓得连声惊叫起来，下意识护住了自己隆起的小腹。秦家树也从没见过这样的父亲，躲向林楚楚的身后，嘴一咧就大哭出声。秦朗又抄起酒瓶，想摔在他脸上，叫他别吵。见他动作，顿了一下，改为摔在他脚下。这下两人终于安静下来。林楚楚，我记得我们当初说过，你只是一个替阿婉生孩子的工具，你怎么敢妄想取而代之？看着林楚楚身后一脸怯懦的秦家树，秦朗更是心烦。如果是阿婉和自己的孩子，自己亲自教了这么久，肯定不会还是这么没出息。想起那天阿婉身下的一滩血，他冷不丁地抽了林楚楚一记耳光，没理会身后母子的痛哭声。秦朗大步流星离开了花园，他已经耽误了太多功夫。他要去追回阿婉，和他重新开始，交代管家让他把林楚楚母子尽快赶回出租屋，又将家里大小事务一并交付给他。秦朗一脚油门踏上了寻妻之路。彼时我刚在师兄的帮助下，在南方一个小镇买下一间不错的店面，摩拳擦掌，打算重振我的烘焙大业。那天从秦家离开后，师兄将我带回家里，我到底没能留下那个突如其来又有缘无分的孩子，怕爸妈难做，我说什么也不肯在家里休养。师兄见状，干脆提议带我去南方养伤。爸妈沉默了一会，就同意了这个决定。留在这少不了被人看笑话，还不如出去好好散散心。其实我很早之前就想来江南了，毕竟谁不想亲眼看看一听烟雨杏花寒的朦胧春景，体会一把市猎珠玑、户盈罗绮的富庶繁华。只是小时候身体虚弱，无法远游。后来嫁给秦朗，身体好了，却没办法出门肆意游玩。到了江南小镇，我先在这里玩了几天，顺便调查一下这里的市场情况。很快就找到了合适的店铺位置，再招来几个麻利的员工、机灵的服务生，再加一个靠谱的财务，我的烘焙小店就可以在这里重新开张了。美好的日子过得蒸蒸日上，我从未想过还能再遇见秦朗。其实见到秦朗时，我又是惊讶，又觉得在情理之中，毕竟他最后把离婚协议撕了，法律上我们还是夫妻。那天我的烘焙小店刚好开业，热热闹闹的围了一群人，鞭炮声噼噼啪啪响个不停。攒动的人群中，我突然就发现了秦朗的身影。他一身黑衣，站在那里像个钉子。我们站在那里傻傻的对视半天，最后还是我交代员工看好店铺，走过去把他拽走。我带他来到了一家我在这很喜欢吃的饭馆，他家的川菜做得一绝。看着满桌子红艳艳的菜，秦朗皱了皱眉：“你刚流产，怎么吃得了这些？走，换一家。”秦朗，我叫住他，我的身体早就养得差不多了。我笑笑：“你当在你家那几年流水一样的补品是白费的啊？”他有些尴尬的笑笑，不再辩驳。阿婉，其实我这次来，先吃饭吧，吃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我打断他的未尽之言，他抿了抿唇，还是换了个话题说了起来。那天是我不对，我不知道为什么那么暴躁，问都没问就，是我错怪你了，对不起。我很惊讶，他居然也会给人道歉。没什么，都过去了，我是真的不在乎了。重获自由之后，我才惊觉整日将光阴浪费在家宅里是多么无趣。秦朗见我不愿意搭话，只得悻悻地吃着菜，一眼便能看出他吃得没滋没味。我没管他，自己吃了个尽兴。从饭馆出来，我带好让店家打包的菜，领着秦朗往城南方向去。秦朗有点懵，不过很有眼色的没问出声。
我带他来到城南的一处院子前，院子其实不是很大，但胜在干净整洁，透着一股温馨。门一开，一群孩子如同欢快的小鸟一般涌了出来。妈妈和妈妈，你回来啦！他们围在我身边，眼睛亮亮的，叽叽喳喳跟我打着招呼。我赶紧把手中的饭菜递给他们，饿坏了吧？快去吃饭！孩子们欢呼着接过，一溜烟的都跑去了食堂。秦朗看着这一幕，半晌说不出话。之前这里就是家孤儿院，只是经营的不好，孩子们瘦得跟小猴子似的。我遇见的时候，马上就要倒闭了。我觉得也是缘分，就给他接手过来了。他们都特别喜欢我，叫我妈妈。你不是曾经说过，谁有我这样的妈妈会倒霉吗？但你看看他们，现在被我养得多好，我很是骄傲。养好一群孩子，确实是很有成就感的一件事。秦朗看起来更说不出什么话来了，盯着那一群孩子一动不动地站着。我一下子被他逗笑，怎么这副表情？这几年不是你不肯要孩子吗？他又换上一副见鬼的表情。没错，我的身体在婚后1年就调养得挺好，生孩子是没问题的。只是我一提起这件事，秦朗就用不想我冒险搪塞过去。那时秦朗和林楚楚已经有了一个孩子了。我挑眉一笑，你不会以为我现在还不知道你和林楚楚的事情吧？秦朗和林楚楚的故事其实也挺简单的。秦朗当初几乎是单枪匹马的带着一个小团队四处飞，寻找着集团能存活下来的机会。林楚楚就是秦朗当时的秘书兼助理，两人朝夕相处，患难与共。起初可能只是出于道义和责任，秦朗会对林楚楚照顾几分，但在异国他乡，每天都压力巨大。林楚楚又温柔体贴，这份照拂很快就变成了爱恋，两人就这么日久生情。等到局势稳定下来，才惊觉家里还有我这么个未婚妻。虽然没有正式订婚，秦朗也不敢毁了这桩婚事。他需要我爸在上流圈子里德高望重的名声来帮他提高声誉。不过这朵温柔的解语花，他也不想错过。他安抚着林楚楚，说我身子差生不了孩子，只要他能给他生下一个儿子，这就会是他唯一的继承人。后来即使我身体好了，他也不想我有孩子。他对于我的娘家依赖又鄙夷，被戳穿的秦朗落荒而逃。我看着他狼狈的身影，哈哈大笑。男人真是很奇怪，跟这个在一起的时候想那个，真跟那个在一起了，又想回这个。一个虎头虎脑的小孩子蹭了过来，好奇地问：妈妈，他是谁呀？我摸摸他的小脑袋瓜，是妈妈的一个朋友。从那之后，我再没见过秦朗。过了几个月，有快递员来我的店里，说有人给我寄了东西。我打开一看，是一份签好的离婚协议，里面给我划了很多财产，以及那一条我本已经送给邻居小姑娘的项链。后来在网上，我刷到了不少秦家的新闻。秦家那个情妇搬回出租屋不久，就意外流产了。秦家树在上户口之前的检查中被发现不是秦家的孩子。秦朗太长时间不管公司事务，底下的人怨声载道，惊动了老秦总，桩桩件件加在一起。老秦总一气之下，拿掉了秦朗的职位，给他调到偏远分公司当小职员去了，还高调认回了自己的私生子。秦朗一下子就从一个家庭美满、前途光明的富二代，变成了孤身一人、日暮穷途的中年男人。我听得唏嘘，但也仅限于此。往后余生，我和师兄去了不少地方，将我的小店开得越来越大，逐渐发展成了国际连锁品牌。在甜品类目，我做的可谓是风生水起。在挪威赏北岛极光的梦幻，
在意大利品文艺复兴的遗风。我穿梭于世界各地，和形形色色的人打交道，从他们身上学习着不同的智慧和处世之道。日子过得忙碌又充实，早已无暇顾及曾经那些爱恨情仇。秦朗的身影也渐渐在我记忆深处模糊，曾经的甜蜜与伤痛都化作了过往云烟。如今的我，满是对生活的热爱与满足，人生的精彩从不会被过去所束缚，而我正迈向一个只属于自己的全新未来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真情人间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